半纸族谱，寄托跨越海峡的日夜思念。爷爷回去的时候，他就把这个半张族谱给复印回来，带回台湾，然后让我们要认祖归宗。但是我只有半张族谱和一份家书，我不知道能不能找得到。千里寻根，连起血浓于水的骨肉亲情。两岸青年人携手一起唱响《爱拼才会赢》这首古早的歌，同时也唱响两岸同根同脉这么一个故事。